说过这是个无言的结局，随着那岁月淡淡而去。我曾经说过，如果有一天我将会离开你，温柔一笑不会有泪滴。但我要如何能停止再一次想你？我怎么能够埋葬一些回忆啊？让我再看看你，让我再说。我想看到两个男人在唱歌的时候，这是什么画面？一点 love 的感觉都没有。曾经是我和你唱分手，请不要说难忘记，就让那回忆淡淡的过去。也许我会忘记，也许会更想你。好的好的，亲爱的，我们去那边。裴君日，金灿了，快来再回。可以了可以了，谢谢你。我们可以哈。他们这对狗男女不要脸，呸！什么东西？都还没有断奶，要学人家交 boyfriend， 还交这种不男不女的。曾经是他唱了，说过这结局。你是男还是女？他是女吗？不是。